我从15岁就喜欢他，那个时候，我经常偷偷地溜到他房间里面去闻他枕头上面的味道。后来，我终于有机会跟他一起去山顶跨年，我们在山顶点了好多的篝火，那天柴火的味道就一直留在他身上。后来我想过好多方法去复制他教我抽烟的时候他身上的味道，就是那种香水混合着烟的味道。我觉得他的汗水也和别人不一样。后来我的生活就越来越让我窒息，我期待他再一次出现，像春雨一样让我闻到泥土中芬芳的味道，可是后来他就消失了。6年了，那天我又看到他了。我想，我可不可以跟着他？2015年6月23日，今天他跟我说他喜欢喝咖啡，不加糖也不加奶。他说他不喜欢甜的东西，可是我觉得是因为他太像一块糖了，没有什么能比它更甜了。2015年6月29日，今天他跟我说他只喝可口可乐，他说百事可乐太甜了，他不喜欢。他还跟我说，他闻一下就能分辨出来。2015年7月5日，今天我问他我们要不要在一起，可是他跟我说，要看得懂前行者的人才能跟他在一起。可是我根本不知道这个是什么。回来之后我查了一下，是电影，是塔可夫斯基的电影。我一定要多看几遍，我要把塔可夫斯基的电影全部都看完。等我看完了，我就能跟他在一起了。
2015年8月1日，昨天我终于看完了全部的塔可夫斯基的电影，我好开心。我想立刻马上就告诉他，我不光看了《潜行者》，我还看了其他的所有的，这样我们就能在一起了。可是今天他跟我说，他说他现在不喜欢看电影了。怎么会不喜欢看电影了呢？为什么不喜欢看电影了呢？其实我知道我永远都不可能猜得到他在想什么，因为如果我能猜到的话，我就不用每天去揣摩他到底喜不喜欢我了。喂，你到了吗？哦，堵车啊，你别又迟到。好了，知道啦。哎呀，我当然记得了。2016年1月31日，现在我已经可以陪他一起抽烟了。我觉得他抽烟很好看，他吐烟圈的样子也很优雅。今天我们还说，以后要一起去阿姆斯特丹，因为那里有不一样的烟。2016年2月3日，昨晚我做了一个噩梦。我梦到他一个人，他在一条小路上一直走一直走，我想叫住他，不管我喊得多么大声，他就是听不到我的声音。我觉得好害怕，然后我就醒了。今天我问他会不会有一天真的丢下我一个人就走了，可是他头都不抬，他只跟我说，梦和现实都是相反的。难怪我今天没有跟丢他，原来这才是他想让我看到的。2016年2月14日，今天他跟我说我们要一起去伦敦。他说如果我迷路了，我就去海德公园的湖边找他。他说不用担心，他会一直在那里等我。2016年2月14日，这是我们的约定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记的。你今天闻起来很像他。